一台机器不仅能烤出美味的红薯，缩短烘烤时长，还能一直维持其热量，变身美食界的一股清流。一到冬天，大街小巷总会飘着烤红薯的香味，不仅香甜可口，还能给人们带来冬日的暖意。我猜大家都会有这样一种疑惑，为什么外面卖的烤红薯会比自己在家烤的要好吃呢？这是因为红薯在烘烤过程中水分会流失，随着温度的升高，红薯中的部分淀粉会被分解成麦芽糖，甜度就会更加明显。街边的烤红薯一般会在高温状态下持续加热，分解酶的时间会更多，而家里的烤红薯没有办法一直加热，所以水分相对偏多。东北的吴师傅一直对童年时的烤红薯记忆犹新，他发现现在的烤红薯机太过古老，而且烘烤的时间过长，为了能快速吃到更加美味的烤红薯，他决定发明一台新型烤红薯机。他主要对传统烤红薯的烤制方式进行了改进，将传统煤炉的明火烤制方式更换为电烤的方式，可以避免红薯因温度过高可能出现表皮烤焦的情况。另外设定了自动控温系统和烘烤时长，在全方位的高温烘烤下，红薯的熟化时间加快，上下旋转的方式保证红薯在烘烤时能够受热均匀。另外吴师傅发明的红薯烘烤机分为上下两部分，一部分负责高温烘烤，另一部分则负责恒温保存，既可以保证红薯在一定的时间内熟化，又可以保证在恒温情况下红薯中的淀粉酶依旧能够分解成麦芽糖，使得烤出来的红薯味道更加香甜。吴师傅发明的新型烤红薯机在生活的细微处看到了发明的价值，将自己的热情投入到机械的革新中去，让好的美食被更多人发现，为他的发明致敬。